嗨，各位朋友，大家好，欢迎回到中医老庞的节目。今天呢，还是和大家分享一个病例。这个病例呢，是一个年轻女性，37、8岁。当时呢，她这个诊断呢，就是这个急性的鼻窦炎。去年冬天的时候呢，她这个病啊犯过一次，当时就是头疼，表现呢就是头疼、牙疼，然后呢流一些黄鼻涕，甚至呢里边有一点点脓血，头呢特别胀，而且呢自己觉得这个脸啊发热。后来他当时做了一个这个CT 检查呢，是这个急性的这个鼻窦炎。头几天呢，就是说去年去年冬天的时候我给他治呢，头几天呢，是这个什么口服的抗生素，这是吃的消炎药，然后呢结合这个草药啊一块儿。当时给他治的用的这个方子啊，就是咱们平常的这个教科书上这个苍儿子散加减嘛。因为诊断很明确嘛。这个急性鼻窦炎急性鼻窦炎啊，咱们说苍儿子散啊，就给他用了苍儿子散就是白芷啊、薄荷呀、辛夷啊、苍耳子啊、黄芩啊、菊花呀、连翘啊，这些药，大概吃了有2、3天吧，没什么用，还是疼的厉害，效果不好。效果不好怎么办呢？就开始输液嘛，打抗生素嘛，一连打了差不多有2个星期的抗生素，这个病啊，才好，这个鼻窦炎好了，也不疼了，也没什么其他的症状了。前几天呢，大概有1个多星期吧，1个星期左右，他这个病啊又犯了。为什么犯了呢？就是感冒了以后啊，又出现这样的症状，还是流黄鼻涕啊，然后呢，头疼头胀，胀起来呢还觉得这个发热，舌质呢是个红的，基本上是没大有苔。这个脉呀，还是比较正常的，没有说出现这个浮啊或者是红大呀这样的脉呀，都没有什么特殊的。这次呢，抗生素啊早早就吃上去了，因为有上次这个10几天的输液经历啊，怕这个再重了哈，又要打吊瓶，所以说他自己啊早早就把这个抗生素吃上去了。抗生素吃上去了呢，然后呢，还是想结合这个草药啊，一块儿治疗嘛。其实不是人家来找我的，是我死乞白赖的说，我给你开点草药吃吃。我说吃了草药，你这个效果会更好。因为我上次给他开的草药，效果不好嘛，吃了也没什么用嘛，所以他这次呢，他又不想吃。但是这个病人是谁呢？这个病人是我老婆，所以说我就逼着他吃。这次啊，咱们就换了个思路。咱们换了个什么思路呢？不是根据这个教科书上啊，根据咱们这个各种文献啊，什么鼻窦炎苍儿子散啊。这次呢，老庞总结了一下这个上次的经验和教训，就是说还是要以这个辩证为主，抛弃这个西医所有的这个诊断，不管它是鼻窦炎啊，还是个感冒啊，还是个什么东西啊，统统都抛弃它，就是根据它这个症状头胀头疼，然后呢自己觉得头发热，舌质红，少苔，我就想到了这个《伤寒论》上的这个什么呢？这个白虎加人参汤。那个白虎加人参汤啊，《伤寒论》有好多条文啊，它上面都有，说什么服桂枝汤啊，大汗出后，烦渴不解，脉红大者，白虎加人参汤。再有就是说伤寒呢，吐下后7、8日不解，说这个热结在里，表里俱热，时时恶风，大渴，舌上干燥而烦，欲饮水数升者，说白虎加人参汤主之。再有就是说伤寒无大热，口烦渴，心烦背微恶寒者，白虎加人参汤主之。那么伤寒上对这个白虎加人参汤说了这么多，说了这个一大顿白虎加人参汤，我的理解呢就是说，首先是里要有热一定是里有热才可以用这个白虎加人参汤。所以说我看他这个情况你看他头是个胀，而且呢自己觉得这个头很热，但是其实没有发烧无大热，没有发烧。脸呢你摸摸感觉其实是有一点点热的感觉，但是体温是没有问题的而且呢喜欢喝水那喜欢喝水
它干呢，它疼啊，所以说它肯定会有这个心烦的这样的症状，对不对？它心烦症状其实是个兼症，是因为它出现了这个里边有热呀，有内热的情况而产生的平常咱们这个清内热呀，那肯定就是其他的这些银翘散啊或者这些东西哈。但是呢，我其实看了，我觉得这个白虎加人参汤对它效果应该是比较好，所以呢，我就抓了2副，没多抓嘛，我怕它不吃，也很顽固嘛，因为俺老婆也是医生嘛，也很顽固的，我怕它不吃，所以我就给它抓2副药，石膏嘛，知母啊，金米啊，甘草啊，加上人参。当然我没用鸡米，我把这个鸡米换了。那个张锡纯这个医学中庸掺息录上不是讲过吗？这个鸡米可以换成什么呢？可以换成这个山药，这个知母可以换成什么呢？知母可以换成玄参，所以说，我就把这个知母换成玄参，把这个鸡米换成山药，给它抓了2副。抓2副之后第1副吃了之后呢，觉得这个，头没有那么热了，但是头还是有点疼，黄鼻涕也少了。第2副吃了之后基本上就是说头疼啊、头热呀、流鼻涕啊，这些症状通通都没有了。这些症状都没有了之后呢，他肯定舒服了。舒服了之后他说，又出现一个什么新症状呢？就是开始咳嗽，开始燥咳，没有痰，白天晚上的咳，咳得很厉害。那么，他吃了这个中药了以后在这个吃这个中药的同时这个抗生素是一直吃着的不是说我单纯的这次不是说我这个单纯的就采用中医的治疗是中西医结合，抗生素一直吃的。可能有些中医粉可能就要喷我了，说老庞你是中医大夫，你怎么能人叫他抗生素还继续吃呢？怎么样的哈？怎么说呢？个人有个人的观点，也有自己的治法我认为呢，这个病抗生素是要吃的。这个鼻窦炎一旦里面化脓很多鼻窦塞满了，很麻烦，一输液要输很久。不是，如果说这个疾病，我认为不是单纯的中医就可以，或者说我这个中医不是单纯我认为这个草药就可以把它治好的话，有些中西医结合治疗，其实我还是建议的。因为我不是神医，我也不是网上说的，或者说各种这个报纸上说的这种神医拿个方子吃了之后就怎么好了排斥一切西医治疗。我对西医治疗是不排斥的。我认为我的观点就是说，什么病适合什么，咱们就用什么适合中西医结合的时候，咱们就中西医结合；适合西医治就西医治，适合中医治就中医治。所以我这个病我是中西医结合，抗生素吃的，草药也吃的说多了咱们还回到正题。然后还是咳嗽没有痰，其他的原先的这些症状都没有了。那么这样的情况咱们考虑是什么呢？考虑你当初肯定是外感了以后出现这样症状，外感了以后化热入里了，但是现在里热已清了，那么表邪呢？这个表邪化热入里它不是说所有的它都走到里面去了，对不对？还有一部分表邪在表，那么在表正常情况下咱们伤寒论应该用什么呢？应该用麻黄汤，对不对？如果没有汗的麻黄汤有汗的桂枝汤，对不对？但是我觉得什么呢？我觉得它这个表邪不是特别的重不是说像咱伤寒的这种特别重，而且这个人呢体质呢也不是说体质特别壮特别好，就需要麻黄汤去使劲给它发出来这种所以我给他用了个什么呢？用了一个桑基韵。其实桑基韵辛凉解表嘛，疏风清热，我也没有给他全用，只用了哪几个呢？用了桑叶，用了菊花，用了杏仁，用了连翘就用了这4个还是没有多抓嘛，就抓了3副。抓了3副之后第1副喝下去之后咳嗽明显就好多了，第2副喝下去之后就更好了，3副以后这个咳嗽呢就没有了这个病例其实咱们中医大夫看病其实是这样的。如果说他既往他去年冬天的时候就有过一次这样的病史，当时我给他吃草药呢，效果不好。你可能说，如果是别的病人呢，他第2次他不会来找你了，第1次吃他没有什么明显的效果，他第2次不可能去找你看了。但是这是俺老婆嘛，没有办法，我是逼着他吃。但是第2次这一次吃他效果就很好，所以说把这个经验说出来和大家分享一下有内热这样的情况其实我觉得
这个白虎佳人参汤效果确实挺好的。大家有什么其他的这个更好的治疗方法呀，或者说认为哪里面有不对的地方也欢迎一起探讨。这个中医它是博大精深的，咱们都是这个学习中医路上的这个小学生，只有不断摸索呀，才能不断进步。咱们也不能说老黄一拍视频就是我这个病治的有多好，治的有多好哈，哪个治得好，咱们才拍视频。有些呢咱们没有治好那这个经验也要分析，也要总结，和大家一起分享，是不是？好，今天咱们就说这么多，拜拜。